哇，好幸福哦，好舒服哦，跟你说，那8864从来没有试过这么舒服的姿态来跟一个艺人朋友做访问、做专访。今天也要趁着这个机会，要跟这个何维健来了解更多关于他的这个私底下的感情生活是如何的。安娘，安娘，别再问下去了。不是，我是说，有没有觉得很怪怪这样？因为我觉得说 pillow talk 这回事，其实不只是女生做的，就是男生其实也是可以用这种方式来聊天，对不对？你觉得 pillow talk 对你来说，你可以接受吗？我这男生真的没有去做这种事情哎，我第一次就这样献给你了。Oh my god！ 妒忌了吧，妒忌了吧，你们妒忌了吧？太妙了。你的初恋情人。说你们也不知道啊，我也不知道。对啊，你们也不知道，因为是圈外人哎、欸，圈外人就是在那个理工学院，她算是学妹，第一眼就觉得就被她就是吸引住了，这样一开始很害羞，所以之后就是有一天呢，我也不晓得为什么，就是她就打了通电话给我，因为我们是同一个就是课外活动，然后我是社长，对对对，他就想要问我一些问题，然后我们就突然间就闲聊起来了，哦，然后就越聊越久，然后之后就啊，就其实自己还蛮兴奋的，对啊，就是就觉得啊，就是可以跟他聊了这么久，我觉得好开心这样。她是一个怎么类型？怎么样类型的女生？就是一个非常腼腆的女生，就当时候的她就是会让我会觉得很想抱住她这样。那可是后来发生什么事才？当时其实是我自己提出，就是我们分开，就是不要在一起这样子。但是就是我，因为我是觉得可能就我们彼此可能就还真的蛮不适合对方。那第二段呢？啊，第二段，第二段，就是好像没不关我的事了，他们安排要一直这样，要一直这样子问吗？我好像没有做过这么深入的访问呢。I don't know.要记得晴天胜得过下雨天，你的笑要被我看见。我都很喜欢用一些经验来创作，因为我觉得这是就是最真实的心情，那我就很喜欢用音符来记录下来，因为有时我不一定是要去写把字也写进去，因为只要用音符，其实也那些旋律也是可以包含着感情在里面。对对对，音乐里面真的是有故事，就是这样子。对，所以音乐很棒的地方就在这边。那其实你梦中情人的类型是哪样？哦，其实别问我啊，因为其实专访是放你的。我说真的，就算我讲了，因为我看到人家 Q， 我就怕你先 Q 我，我就先问你。就算我讲，他们也会剪掉，他应该是把你放进去。啊、我觉得我再这样子挖下去，我觉得也是很。对不起你耶，那不如我们先换一个角度来看一下，那你梦中的情人的类型是怎么样？我完全没有就是理想情人的那种类型，因为我都觉得都可以的，不管是什么外形什么样子的类型，只要你有内涵，你就是做什么事情都很有魅力。两个人在一起最重要的就是互动，多过于付出，当然是付出很重要，但是到最后就是。两个彼此的那种默契，怎么去一起像是一个 team， 去继续往前很多很多年这样继续走下去，最后是靠的是那种团队的那种两个彼此的 partnership。如果是男生一直付出，然后女生就一直把它当成是理所当然，我觉得这样反而是不健康的。所以我一直都会比较希望就是可以谈一个就很有。算是团队精神，可是就是两个人彼此之间的那种精神。告白就好像是买六合彩，就是你不说，你会不会中，你真的永远都不会中。但是你说了会不会中是未知数，可是至少你说有机会，有买有机会中。不要就是可能开了那个号码出来之后，你就看，哎呀，我没买的那种感觉，就是哎呀，当初我没说，所以我觉得这样子后悔也太迟了。所以不管是怎样子的告白方式，只要就是一定要心里要说的话，一定要去说。有什么话想要跟大家说吗？跟观众说。单身的你呢，然后就可以享受单身的生活，或者是搞不好就是在街上可以遇到一些你心仪的对象。当然有对象的人也希望你们就是长生。我要说长生不老。不是不是，就希望大家就是白头偕老。那今天跟我在这个床上做这个 pillow talk 过后。以后还敢这样做吗？这是我第一次，而是人生的最后一次了，就这样献给你们了。对，我觉得下一次如果你还是会遇到我跟你做访问的话，我还是会选择 pillow talk。我们下一次选浴缸好了。
好，谢谢谢谢。好，谢谢谢谢。